收睇 TVA News。唔知今个礼拜我哋有咩报告呢？我都唔知喎 ，Dicky。就等我哋一齐去片啦！嚟紧丰收报道团将会主办转化特会。我知啦，就系嗰个咧为教牧童工所预备嘅研讨会啊嘛。喺研讨会当中咧，将会讲及点样咧去面对城市当中嘅处境，同埋咧教导佢哋点样去肩负起牧养城市嘅使命嘅。王家，你可唔可以话俾我哋听时间同埋地点系乜嘢咧？梗系可以啦。时间咧就系3月14至15号，而地点咧就系尖沙咀梳士巴利道41号北座4楼青年会礼堂。以下咧就系当日详细嘅时间啦。弟兄姊妹，记住唔好错过啦！敬拜会长老按立典礼将会喺3月17号星期日3点喺恩林中心举行。我哋荃湾区尊敬嘅灵健人区长将会被按立成为长老。我哋衷心祝贺，并且相信神会大大使用灵健人区长，带领我哋教会走向我哋嘅异象方向里面。3月18号就系圣经侍奉学院开课嘅日子啦。今次开办嘅课程会有 F03同埋 F09。F03 是基督徒生活方式上，这个课程会教导大家怎样去读圣经，如何爱神爱人，操练感谢和赞美，叫你们的灵命迈向成熟。而 F09 新旧约导读就会带大家去认识新旧约正典的背景和结构，掌握每个书卷的特色和重点，令大家对整本的圣经都可以有更全面的了解和认识。所以快点去找你的组长报名啦。2013年嘅复活节短宣行动将会喺3月29号至31号举行嘅，而当中3日都系红假嚟噶。今次咧，我哋嘅短宣会去中山市民众镇民众教会。我哋嘅目标咧系凝聚教会嘅人才，突破自己，各展所长，学习团队同埋服人嘅服侍。今次我哋报名嘅名额有120个，而费用只系800蚊咋，当中仲包括旅程、保险、酒店同埋膳食噶。截止报名日期为3月15号，报名和缴费可以交去乐祈协会办公室你的组长或者家长。而简报会的日期就会在3月22号的3点至4点在恩林中心的科斯的，大家一起踊跃参与啦！耶！弟兄姊妹，大家快点报名啦！隆重其事的访韩盛会2013已经开始接受报名了，2月尾就是截止报名的时间。假如弟兄姊妹你过了这个时间才报名，就要给多500元的行政费了。而访韩盛会的单张将可以在恩林中心的门口拿到的，不过由于这个是台湾版，所以呢个日期会有少少不同的。我们荃湾敬拜会的行程将会由7月14号去到7月21号。冇错啦，假如你想报名咧，只需要填妥表格，同埋交低2500蚊咧，去行政办公室嘅堂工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成个嘅行程8000蚊都唔使啊，真系好抵，所以鼓励弟兄姊妹一齐去访韩，经历神嘅恩膏同埋带领啦。提提大家，嚟紧嘅礼拜一3月4号晚上嘅7点30有我哋教会嘅祈祷会，大家记得准时嚟祈祷啦。今日嘅 TPA News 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为大家送上我哋教会嘅最新动态啦。拜拜。